当地时间12月6日，北京故宫馆藏丝路山水地图与民众近距离见面了，在香港科学馆首次对外全幅展出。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、全国政协常委、香港世贸集团董事局主席许荣茂为展览揭幕。丝路山水地图是一幅以青绿山水风格绘画的绢本手绘地图，绘制于明代中后期，全长约30米，宽约0.6米。图卷是由许荣茂出资约1.3亿元人民币，从私人收藏家手中收购，并将之无偿捐赠给故宫博物院。香港科学馆总馆长陈淑文透露，这是丝路山水地图首次对外全幅展出。该地图详实地标注了古代丝绸之路沿线211个城市，以标记地理位置为主，将见到的国家、高山、河流等呈现出来，并未根据比例绘制。图中城市译名以当地语言为主，绘有昆都斯、萨马尔罕、望星楼等多个地点，终点城市是戎地面，和其他亚洲城市以大海隔开，此海洋就是如今的红海。此地图可确认中国早在16世纪已对丝绸之路沿线地域有明确的认识，古代皇帝也对世界早有清楚认知。咁呢幅画咧，其实好特别嘅地方咧，就系展示咗我哋由嘉峪关由呢个东向西开始，一直去到沙地阿拉伯嘅麦加嘅城市，沿途咧211个城市嘅。咁好多城市嘅名咧，可能好难去解读啊，因为好多系一啲古语啦，除咗汉语之外咧，仲有阿拉伯语啊，或者波斯语啊、突厥语咁。另外就系哈密啦，哈密咧就系而家新疆哈密市嘅一个旧城区。故宫博物院副院长纪天兵在场表示，希望通过这次在香港这个面向世界的窗口，向世界展示中国优秀的文化遗产。当前我国提出一带一路倡议正在全面推进，丝路山水地图反映了历史上东西方贸易与文化交流的通道，因而又具有重大时代意义。古代丝绸之路是中西方相互交往的通道，而香港这座中西交融的城市正是当代中国面向世界的重要窗口。除全幅展出丝路山水地图外，香港科学馆还融入新媒体技术，根据历史加入形态各异的人物与动物，制作成动画，展现当时丝绸之路沿线国家人们的真实生活场景。